文化创作和文化融合的这么一个实践者，希望能够把古典、青春，包括 Z 时代0零后要讨论的这些东西，包括古代的历史神话，这些都能够编织成为属于我们新一代的未来图景。看是不是总结了？很好，后面了。OK， 那我的分享呢到这里就结束了。这座桥梁呢，今天我们大家这座桥梁是否坚固，这个故事的高能否抵达人心？我满怀期待，但是也充满忐忑，就希望能够听到各位的声音。所以接下来就是看主办方老师的安排，接下来的时间，看是不是留一点给大家能够我再就各位简单的交流一下。我们非常感谢我们黄老师今天的分享。那今天的机会也会非常难得，因为我们大家都会明白，就是对同一个问题，可能70后有70后的看法，80后有80后的看法，那00后也会有00后的看法。今天机会非常难得，那我们接下来的时间就交给我们的老师跟我们现场读者们，可以举手示意一下。那就我先，先这位女同学对。好，我先自我介绍一下吧。我是学校的刚好是科幻文学社团的一个老师，所以其实今天我是看到咱们光明图书馆发了这个我们这次讲座的推送之后，就非常抱着一个问题是来到这里的，因为刚刚听到王子珍老师讲的时候，也有讲述到，就是现在可能我们主流的这个科幻文学创作会是比较宏大的、比较偏硬科幻的。那我在给我们课堂小朋友教学的时候，我给他们买了2本书，就因为我们10个人的社团就有闲，就只能买2本，一本是刘慈欣的《戴上他的眼睛》，另外一本是中信出版社出版的《给孩子的科幻》。我也确实发现这2本书在给我们孩子上课的时候啊，因为你看，大刘一个作品给戴上他的眼睛还算比较通俗易懂，但里面也收录了《流浪地球》啊，乡村教师。那给孩子的科幻里面，他收录的就更深奥。第一篇就是特德·江的那种冷酷的等式，所以可能就是因为这样的导入给我们孩子去看，包括我给他看科幻电影的入门，《降临》或者是《星际穿越》，给孩子留下的印象也都是比较冷酷比较太空歌剧那样的感觉。当他们后面写出来的作品，就发现有点不落地。就像您刚刚说的，可能少了点烟火气。很多小朋友他写的时候，可能主角一出场就是一个科学家，一个国家元首。但是可能因为我是小学老师，如果是初中生、高中生，有一定的社会背景阅历写的，可能这个故事还能开展下去。但小学生他去想象一个科学家和国家元首去怎么开展科幻叙事的时候，确实就会出现为了讲的很炫酷的技术，或者是他们目前接触到的而且很多科幻作品，它的结局是比较悲剧性的，比较黑暗的。包括给他们讲一些赛博朋克的这个观念之后，他们就深深陷入到了高科技低生活的这个概念里面去。所以我当时一写出来之后，发现怎么一个写的都很黑暗别人扭不回来。那今天确实是听完你们讲分享之后，确实发现可能还是有一个绿色科幻这样的概念可以跟我们孩子继续开拓和分享，这是我非常有心得感受的一个。那还有一个小问题也想请问问你，就是我在鼓励小朋友们写的时候，其实孩子们就完成2个事情，一个是创作一个好的故事，另外一个就是稍微的概述一下他这篇科幻作品里面的科学理念。那很多小朋友他可能没有办法同时兼任这2个任务，可能他想到了一个很精彩的故事，但是他不知道怎么用一个像您刚刚说的理性的一个思维链去把它构建起来。还有一类小朋友呢是有一个很好的科幻创意，但他可能没有办法用一个很接地气的，就是他叙事能力可能还推进不下去。那作为一个可能跟他们创作过程或者思路，我觉得很值得他们借鉴的一个作家，您会更建议孩子们就是保证这个故事的故事性还是它的科学性？以上就是我的一个比较粗糙的提问，谢谢。谢谢。所以应该纠正一下，刚刚不是女同学是女老师，确实好年轻就是看上去我以为是高中生，原来是女老师。好的。刚刚其实
您提的2个问题，我觉得都确实很具体，而且是非常非常的详细且务实的。因为您是就是直接指导他们科幻写作，相当于是比我还要更加接触，就是在比我小的创作者，他们如何去构建他们的故事。首先，第一个问题就是如何引导他们去读，去走进科幻。我觉得这个问题呢，也是我有的时候在比如说去小学的时候做讲座的时候，我会担心的问题。然后我可能发现一个小技巧，其实像大刘老师的作品，他确实是，首先他可以说是在科幻里面占了半边天，通过从大刘老师的作品去入门，我觉得应该是绕不开的。然后这里面可能有一个小技巧，就是可能也需要老师您稍稍的引导一下。我会在给他们讲的时候，比如说里面有2个人物，一个是史强，一个是猫淼，然后他们2个人身上呢就有很强大的对比，一个是非常的理性主义的